来了来了，煎蛋了煎蛋了，看这棚里今天能几个鸡蛋？这里边6个，这里边这有没有？哎，那儿也有，这这边能够着？这是5个。上面呢，那里碎了一个，蛋黄还搁这儿。这里一个绿壳蛋，一个。看看这里4个鹅蛋，4个。这里边有一个，这壳麻麻咧咧的。看看这里有几个，这里也是5个，什么也是5个，这里是5个，刚才捡了5个，这加这5个10个，应该是没了吧？这里有2个鸡蛋，是啥？哎，哦，这是假的，2个。这里边有一个，上面鸡蛋是15个，应该是。这有一个鹅蛋，刚才下了点雨，这个焦着了，有点是表面上有点潮乎。上面捡了这些，看下面鸡蛋能有多少。这里边5个。这里是8个，这里还是8个鸡蛋。这里边又有蛋碎了，这里边是9个鸡蛋，这里6个，这是7个。这里边9个，这里怎么像也有蛋碎了似的？你看这表面的，这个个头挺大的，9个，这里是8个。看看这里边6个鸡蛋，6个。